这是相亲王爷介绍的，听说又高又帅，希望这次看不一定吧，求求了。Hello， Hello， 请坐。这是我给你点的少冰三分糖，怕你特殊时期也怕你怕胖。谢谢啊，听王爷说你是珠江鸡的，感觉你很懂女孩子哎，你是不是交过很多女朋友啊？没有了，其实遇见你之前，其他的只能算是彩排。 很多个就很多个呗，还说这么文艺。你要这么想，我也没有办法。但是说句心里话，你是我遇到的最漂亮的一个。那你相亲是奔着谈恋爱呢，还是结婚啊？我现在还不想谈恋爱，你很好，但是我也不想耽误你。啊，不清不楚，外面浑水摸鱼吧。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了。 那你喜不喜欢吃甘蔗啊？还行啊，我喜欢吃甜的东西。这个送你吧，你嘴巴太多细菌了，吃完甘蔗多漱漱口，别像现在一样嘴巴一嘴的渣。啊，我没吃甘蔗。现在就有了。